真美。不要和他对视。西东。此妖被抓之前便是通过媚术害人，真是本性难改。没事，哪来的杂草？前辈，好像并非是杂草吧？是吗？哦，很有可能是哪个国语妖师送妖邪进来时落下。前辈，晚辈还有一事想跟前辈确认。什么事儿？前辈可在焚妖塔中见过这种毛发的妖邪？看样子是马宗，但焚妖塔从未关押过伯妖，想必是来自外界。前辈不需要再想想。这里关押的每一个妖我都烂熟于心，绝对不会错的。关押过虎妖吗？自白虎死后，伏龙国境内再未出现过虎妖，何来关押？前辈，今天擅闯焚妖塔是晚辈不对，还请前辈恕罪。我倒无妨，只不过元老会那里你恐怕难以交代，老朽还需看守焚妖塔，恕不远送。是了，老庄有问题。之前我在鬼市说跟踪的可疑之人，他的身形跟老庄非常相似。那草绝非是普通杂草，他焚烧之时，我闻到一股独特的草药味，而且他这么快烧掉，绝对是草有问题。他如果真的是伯妖的话，那日我刺伤了他的左臂，怎么会一点伤痕都没有留下？那叶子绝对带有文章，但我在市面上却从来没有见到过。鬼市呢？